我今天的这个思维方式完全是一个很感性的去思考所谓的情感问题。四位老师今天是用一个非常理性的方式来观察一段情感，所以你就会发现我们的角度完全是不一样的。我所有的纠结就纠结在就这么点小破事，你们怎么就弄不好？这是大多数在争吵当中的情侣往往会提出的问题，就这么点的小破事我们怎么就不行？所以老师是从一个更理性的角度去帮你们做了一个分析。老师们说理性的谈恋爱可以理性的去推演，这都没问题，但是在情感当中我们很难做到理性。就我们可以很理性的说一段情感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要不然你变得特别强大了，要不然那个情感已经变得不像情感。像你们这个年龄，在我看来感受是最重要的。自己问问你自己的内心，你对这段情感的感受到底是什么样的？喜欢人家就好好对人家，不喜欢人家就离开人家。爱一个人没有必要委屈自己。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在一起也三年了吧，室友说你对我挺好的，我不是说我想因为一件小事跟你吵架，我就是想要一个你在乎我的一个态度。我不是纠结小事不碰，我只是想知道你心里真的有我。如果你还是有承诺做不了，会因为什么事情骗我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继续。但我这最重要的就是一个你不能骗我，任何事我都可以去圆。关门。哎呀，他们现在这个恋爱谈得好累。恋爱期间请坦诚一些，对对方对自己。来吧，我们来看看这对年轻的朋友他们自己会怎么样去做选择，是觉得还可以接着相处下去，彼此给对方一个机会呢，还是就此打住，说我们可以考虑更好的一种生活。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吧，请开门。来，有请我们小花童，有请。谢谢。好了，请回见证属于这对情侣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